很多浪漫优雅的长裙，超多款式，总有一款是你的菜。细节请点击视频下方链接。来自台湾媒体报道，长相帅气、斯文的韩国人气演员李钟硕，在三月份结束戏剧《罗曼史诗别册附录》拍摄后，八日正式以替代役身份入伍，但他匆匆服役，没能好好的向粉丝道别，直到18日才在网上感性贴出离别的文章，献上迟来的入伍道别，托大家的福。我变得很特别，也希望这部电视剧能成为送给大家的礼物，温暖的字句抚平粉丝的离别伤心感。众所周知，韩国的很多男明星在正常情况下都是需要入伍服兵役的，比如宋仲基和朴叙俊，这在韩国一个很重大的事件，入伍以后明星们就会和普通人一样在军队里服兵役，而且没有任何人是有特权的。为了向观众最后道别，他也曾在官方花絮里录制忠言感言，我爱你们。车恩浩先在此跟大家道别了，而李钟硕也将在两年后会再跟大家见面的。罗曼史诗别册附录16集全数于 Netflix 上架。李钟硕个人资料，李钟硕1989年9月14日出生于金鸡道龙人，韩国男演员、模特，后出演过检察官公主、秘密花园、罗曼史诗别册附录等电视剧。让我们等待着两年后二硕的归来。